极端天气情况来临时，除了担忧和紧张，为什么我们心中甚至会产生一丝莫名的亢奋？也许真正让我们兴奋的，并不是极端天气本身，而是当外部的无序打破我们一成不变的生活秩序时，内心的自由感在此刻爆发。这场风雨好像在无意间模糊了你对人类社会的感知，潜意识里你认为这是来自地球遥远别处的风，你的视野在无形中被放大。这个时候，你真正理解到，你存在于地球上，存在于宇宙中，而不只是人类打造的城市里。也只有这时，你真正与自然连接，你真正意识到自己活着是很美好的事。所以，我们迷恋的不是狂风暴雨本身，而是日常秩序被撕开裂缝时，从裂缝里涌进来的带着自然原始冲动的风。